回生，几回死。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汝生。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助然若。沉吟幽睡长松下，幽静坐别僧家。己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，不施功。已有为法不同，住相生天福。佛祖养见摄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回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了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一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同火。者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。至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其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性皆醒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月摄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得不可得中指某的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功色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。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立中子。明明佛寺曹溪市，第一家设手传灯。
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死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腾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。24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缘悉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杂树，秘密深层狮子宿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奏悲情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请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诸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自困，却被如来苛责，属他珍宝有得益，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往诺风尘客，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智慧，亦愚痴欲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诸虚还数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无今在。狮子吼谓说，身兼魔讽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无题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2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4世供养感慈劳，10000两黄金亦消得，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烛，
甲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中不失。志可冷，月可热，纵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近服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不惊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广见谤苍苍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豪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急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滚圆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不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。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起照起遮日月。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头驾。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三阳乐尊，吾皇赐令记下身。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常持念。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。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悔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熟入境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。
一扣，再扣三，扣四，扣扣六，扣七，扣八，扣九，扣十，扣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名王佩，姓氏林离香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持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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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兼学习导读遭这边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李香，谢谢前贤为后学导读。好，非常好。大家晚安。阿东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天天晚安。晚安。各位先生晚安哦。小姨晚安。经理晚安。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林爸爸晚安。王坛主晚安了，王前贤晚安了，嘉玲前贤晚安。感恩护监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